据媒体报道，5月13日晚，田馥甄在微博晒出和 Selena Ella 的合照，并配文 SHE 认真美好初体验，合体最美，咱仨。照片中三人亲密揽肩，花式玩贴纸，桶型满满，三人皮肤光泽通透，略施粉黛，笑容温暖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大家还是依旧美丽，仿佛又回到了当年的时光。不得不说，这次的老友重聚真的是十分暖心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